来了，第一个问题，我的手机叫什么名字？三二一，开始。你这么渴望的眼神，就你吧。Gina 的 phone。不对，不是，我知道，傅英俊。不是啊，你又改了，是傅英俊。对，哦，好，这样子您得一分。第二个，我平时最喜欢喝什么？开始，开始。爷爷，你最快、啊，就是那个枸杞红枣泡的白开水。好，第三个啊，我近视多少度？开始，我开始。我这个我肯定知道百分百。那你说300、那个？因为有一次我们在化妆的时候，我们两个的化妆师是一样的，然后我们都把隐形眼镜放在他那边，结果呢，他就给了我戴，我一戴我就觉得，哇、哦，怎么那么晕？我说这是几度啊？一看3.00，耶、yeah, ，我得一分。第四题，我的粉丝最喜欢我做哪个舞蹈动作，并模仿出来。我们一起模仿。三五六七走。哦，是这个吗？那不然是什么？没有，还有这个，还有这个，就是撩头发。为什么这样？哎、第五件事情，我小学的时候，因为什么事而被老师留校？来，三二一，开始。你到底举不举？举。那你说。好委屈，可能表扬得很好，老师要表扬你。嗯，我猜抄作业，不是，错，值，考差了自己改分数，被老师逮到了。不是不是不是，因为你妈没来接你。不是，背课文，写背课文，是背课文啊。这附近印象最深的时候是什么？我觉得就比较养生吧，然后我就喜欢炖各种的汤。然后在剧组的时候，就是他就有个小保温杯，我说你喝什么？他说泡那个红枣，然后我就尝了一口，还挺好吃的。走到哪都是什么？我就觉得金娜呀很时髦。金娜再说一遍。你给我再说一遍。金娜呀就很实在。比如说别人搭人就是这样子，然后他就，对，不是一般搭捏脸就这样子嘛，然后他是真的捏，然后我就很实在，就你知道他个子不是高嘛，然后我走到他旁边，然后他真的是整个人压下来，我整个人就矮一圈，真的在金在旁边跳舞的时候。老被打到，手太长。那我不知道，沉浸在自己的世界里。我对附近的那个印象就是，一直都是那种比较酷的，对，然后比较冷的。直到我们去大团综，就是那种每天在沙漠里边，就我发现你性格里面是有那种很温柔，很多很多温柔的那一面了。对我印象比较深刻的就是那天早上你自己，就是你不是当那个炊事官吗？对，第一个起床。对，然后你第一个起床起得很早，因为那天附近早上起来做那个早餐，然后我们前一晚没有洗，他就自己锅呢，我没有做饭的心情了，我真的是。全沙子，所以昨天晚上让他们把这个碗全洗了，结果吃完就不洗了，用沙子全部填在里面，就叫洗碗了。会碎碎念，你知道吗？嗯，你们真的是干什么？就碗也不洗，哎，我洗吧，然后自己坐在那里洗。对，让自己在那里洗碗，然后下来我们醒来的时候，你已经把餐吃的都已经煮好，然后下来你就端着那个碗，然后就开始喂我们吃那个面，对，喂所有人吃那个面，然后我就觉得还挺感动的，就是附近其实是一个，他只是表面看起来冷，但他其实内心是一个很温柔的一个人。就他很多事情就不说，但是他自己知道了之后就会做。没有，他是很多事情他不跟你说，他跟自己说。对，对对对，这件事情我真的等了太久了。那天早上我不是哭了吗？我困了。其实我也刷碗了，然后因为我是在旁边刷，我个子又小，刷完了之后没吃的了，没吃完饭觉得很委屈，然后后来附近就帮我说话了，说大家理解一下，小七可能是因为没有 get 到我想表达什么，然后但是他 get 到了，他就帮我说话，所以这件事情我一直记得。
就跟外表看起来就是外冷内热。嗯，从面相看，我觉得傅菁可能是会是一个，怎么说呢，很冷的一个人。嗯，乍一眼挺高的，就真的是很冷的，但是他一出声就特别温柔，就是特别温柔的一个人。我不是第二场公演跟傅菁是一组嘛，嗯，然后跟我说要唱摇滚，我当时特别不知所措嘛，但是傅菁就是真的很细心的亲身给我示范，就是摇滚要怎么去在舞台上去搞啊那种，然后那一刻我就觉得他很帅。傅菁真的很细腻，就我可能平时会有一些小表情啊或者小情绪，然后你都能马上看到，然后他就站在我旁边不说话，然后可能找一个时机就会把我领过去。刚刚这样其实不太那个，其实你可以怎么怎么样。我记得你好几次还来跟我道歉。我跟你讲，傅菁是太想太特别多。对，然后我就啊怎么了，不是，我是怕伤害到对方。可能你们的不在意和没生气可能就是你们对我的包容，因为我自己一直以来说话确实挺直接挺直白的，可能想什么就直接脱口而出了。所以说为什么就是可能有时候不太会主动的去跟大家唠嗑，就是更多的时候我想当一个聆听者。因为我自己私底下是一个特别安静的人，所以就是平时大家十一个姐妹一起待在一起的时候很嗨的时候，我可能会被你们带的就是会嗨一点。但是我们就是因为这段奇遇，所以我们组合成了一个大家庭，大家成为了姐妹，然后不断的磨合，不断的一起经历很多事情，所以其实我们也会更多的就是去包容了。我觉得傅菁平时那么照顾我们，那以后我们也会就是会一直照顾你，有什么就直接说嘛。就下一个话题，就是觉得哪一个瞬间自己长大了。我觉得自己长大可能是这次疫情期间吧，我自己一个人在家，然后做很多的事情，然后有的时候我自己提的很多东西之后，我就看到一个人他背着书包跟我可能差不多大吧，然后他爸爸妈妈就领着他看着他，我就觉得我要一个人在这里好好的生活。对，可能就是我得自己照顾我自己。对，陪你长大。好，一开始我是觉得我不想要我妈妈来照顾我，到后来就是我觉得自己成长的时候是我能够去接受我妈妈的照顾，因为这是她想要做的事情，所以我去接受她。我妈她就理发，理了然后回来就一个人在那生闷气，就是说着说着快哭了，我这个头发他们说要给我设计一个好看的发型，她就简直这样。我说你怎么当时不跟人